今天主要是向各位传达说，如果你觉得家里的你的亲朋好友或是家人突然的在一些情绪或情绪上面太靠近的时候，其实是可以带来你们精神科的协助，朋友是可以愿意帮这个你们的忙。那早期是可以发现哪些症状？包括说一些突然个性的改变、情绪的改变，也或者说一些生活习性突然的变化，其实都有一些蛛丝马迹。那这些当然是这个相处，就是相处最久的家人，他是最容易先发现的。那有什么部分会去引发这样子的症状？目前主要还是一个脑部的神经的疾病，就荷尔蒙失调一个早期的退化为主。那有什么年龄层的那个？视觉失调症多半好发在年轻人，就是男生可能15到25岁，女生可能25到30，这个大概是普遍好发于青壮年。这个是先天还是从后天？目前的原因大概就是众说纷纭，不过现在主要都是比如说他可能本身先天就有这个体质，然后后天的一个环境，比如说他可能有接触到一些物质，像是安非他命，或者说家族有一些遗传性等等，其实这个综合加起来，其实就会导致这个疾病的发作。那现在大概是怎么样做治疗？现在治疗大概就是多管齐下，就是除了药物之外，心理治疗、职能治疗，还有到整个家庭里面整个支持系统的重建，当然有这些家族治疗，大概整个团队都有一些结果。那药物能做控制，还是说可以完全治愈？药物可以稳定症状，但是这个疾病没有办法完全治愈，但是可以稳定到说它可以恢复到本来的一些功能。对，你的脸可不可以转这个角度？这个角度。对，好，一样是手不变，然后脸这个。卫教的部分，还有一些预防的部分。好，那我知道我们之前其他的同仁有讲过失智症，有讲过焦虑，有讲过自律神经失调。那今天的老本堂，一个我们可能很重要的疾病。好，那这个有听过，主要像不是那么熟悉。那有跟大家谈到说，这个视觉失调症，有没有哪一些早期可以发现的这些症状啊？那会这么讲的是，其实在门诊还是偶尔会有家属，这个案症状发作之后，那跑来跟我们说，他其实蛮恶缓的，怎么没有办法可以早一步的来去发现？他其实还是有一些症状可以跟大家说。那这个我们先从个案开始讲哈。那这个例子我有写在这个新闻稿里面哈。那一个16岁的这个男性，那起初家人这个回溯起来哈，一开始发现他不太对劲，主要是他本来是一个外向，然后可以跟朋友出去打篮球的这个小孩子。那突然慢慢怎么好像人慢慢越来越安静，越来越内向，那越来越不跟家人讲话。那班上同学的整个社交圈好像也都脱钩了，所以他们一开始注意到是有变。那接着他整个生活形态也慢慢变得不太一样。本来很这个准时的上下学，开始变起床也不太想要出门。那这个在学校的话，大致上也都是趴在桌子上面。那上课的时候大概就是这样子。这个整个的学校的成绩，大家开始一路的往下滑。家人认为他会不会是在学校里面遇到了哪一些的挫折或是压力，所以就帮他办了这个休学。那休学在家之后，其实因为在家里面其实也理论上也不会有什么压力，可是他在家里面开始就把自己这个锁在房间里面。然后家人偷看的时候，动身进去偷看，就发现说他不是在上网，不然就是桌上摆了几本佛经，然后在那边这个念。那我觉得以现在的社会情境中来讲，一个16岁的少年变得足不出户，然后开始钻研佛经，那跟爸爸妈妈应对，这个也开始有一搭没一搭，甚至爸爸妈妈进去了，他就是两眼直瞪瞪的，一直看着爸爸妈妈，然后不发一语。
所以在家人回溯起来，他其实在发病的前越变越奇怪，其实简单的字就是奇怪。那这个很不幸，一两年之后，他因为一些这个急性症状的攻击的行为，后来就是送到我们精神科，那我们之后就是把他诊断为失觉失调症。好，那其实这个也就是这位家属，其实他们一直都有就是曾经有一次在会谈中就提到说，其实那失觉失调症大家可能会很陌生，我先把这个疾病简介一下，它就是也，那为什么会这样改呢？因为是在这个大家看这个精神分裂这四个字，望闻声音就会觉得真的很恐怖啦，整个精神就这样子裂掉了。所以其实这个精神分裂症这五个字，其实从古早那个时候带有一些蛮明显的歧视的这个味道。那其实个案很怕被人家说你是精神分裂，甚至我记得之前好像还有新闻，就是某个政治人物或什么拿来这个。所以在这个学会还有一些康复之友等等家属一些多方的分走下，在2014年的5月，我们就把他的名字正式换成一个失觉失调症。那他其实是属于一个慢性，那他的慢性病其实就像是高血压跟糖尿病一样，开始一辈子等低，他你一发生他就是一辈子跟着你。那他比高血压跟糖尿病更难处理的地方，就是说其实它是属于一个功能退化性的疾病。功能退化就是说它我们血压控制好了之后，其实我们还是可以去下一次，可是对于这一个失觉失调症，它功能影响到你整个脑部的这个你的专注力、你的记忆力，甚至很古早很古早之后，甚至我们在国外的这个之前，甚至把它的外文名字叫做这个早发型的失智症。我说它的概念其实是着重在一个功能的这个退化。所以这个大概是我们科里面一个最主要的一个疾病。那其实它也是整个耗费精神科里面资源，比如说住院资源、健保资源一个非常这个一个就是一个比例非常高的一个症状。那我们会把名字改成失觉失调症，主要是从它的名字来看，它就是一个思考跟一个知觉上面的变异。那变异的话，我们把它叫做一个，告诉我们说，它在某一方面，在经过多方的努力之下，它是有办法把它调整回来的。其实，所以这换了失觉失调症，好像会给这个名字带来一丝这个希望。但其实倒并不是说得了就那么的绝望。那我们先来看一下流行病学吧。终身盛行率在教科书或是国外都告诉我们说大概1%。不过在台湾，这个从过去到现在几个大型的这个流行统计学的研究，大概是0.3到0.7，那我大概都是记大概就0.5%上下。那会有这个种族的不同啊。不过我们也换一个方式来想，是不是台湾其实还有一半以上的个案其实是并没有被我们的医疗系统侦测出来，这个或许也可以这么去做解读。那这个失觉失调症，它男女发病的比例是一样的，没有说比较好发在男性或是女性的身上。发病的年龄好发于青壮年，男生比女生稍微早一些些，所以男生15到25，女生25到35。可是它并不代表说你35岁之后就不会发出，其实并不是这个意思。可是你从这个年龄层分布，你就可以发现说，其实这个青壮年大概是我们社会生产力的就是最主要的一群人。那其实如果这群人其实会整个的丧失，其实是一个蛮大的一个损失。那你假设说一个国中跟高中生，甚至说大一大二的学生突然的发病了，那其实他那个时候其实背负的家族里面蛮多的期待。所以其实对，如果你家里面就是，有一位这样的个案，其实对整个家，老实讲，这是一个蛮大的打击。所以一个个案的这个我们精神科虽然是接手一个个案，其实最后我们常常是需要处理到整个家族。
的问题。那这个我们后面，那思觉失调症它的核心症状啊，主要就是妄想、幻觉、认知功能退化跟功能的减损。好，那妄想的话，在我们精神科的信念，一个错，而且这个错误是跟现实感完全不符的。我简单举一个例子，譬如说我今天进来，我会觉得大家来看我是因为我是神，我是地球上唯一的神，那这样就不太对劲了，这个叫做妄想。幻觉就是说，明明没有一些外在环境的刺激，可是它同样会诱发你同样的这些知觉的体验。譬如最典型，大家最常听到的就是幻听啦，幻听就是说，明明旁边在空无一人的房间里面，却有一个人一直叽叽喳喳跟你说话，这个叫做幻听。所以核心症状妄想跟幻觉，主要都是我们对这一类个案一个一想到我们就会联想到这方面的东西。那它通常是出现在一个急性期的，急性期的发作。所以其实一般人，甚至你跟他不熟的，你只要看一眼看个几秒，你其实就看得出来他不太对劲。后面影响，当然急性期有可能，可是长远来讲的话，其实这更是我们科里面最比较更为重视的啦。一个是认知功能的退化，认知功能包括说它本身的专注力、它的记忆力，它整个思考逻辑的这个流程，还有一些判断力跟决策能力，它其实慢慢的会越来越退化，那所以最后造成一些不管说它本身职业功能，它没有办法再上班了，它没有办法再上学了。如果是一个家庭主妇，它可能没有办法再实体家务，甚至照顾自己的小孩，等等这方面功能的减损。那我们那以这个疾病，所有的疾病都有一个进程，感冒的进程可能是横跨了三五天，它就好了，那这个高血压的病程可能数十年，从年轻到老。那以这个思觉失调症的病程来讲的话，这个横轴是时间，纵轴的话就是它整体的功能表现。像在座的各位，大家功能都很好，在这个维持这个高点的时候，我们一般会把这个病情，个案功能最好的时候把它定义为病情。那这个我们一般来讲最为熟知的就是这个急性期的这个变化，这时候人非常的混乱，那可能会带甚至有一些这个暴力与自杀的一些风险，那等到他这个急性期恶化之后，他功能落到最低点的时候，通常大部分的人会带来精神科的协助，那这时候我们可能会安排他住院啊，安排他门诊治疗，安排他药物治疗。所以在经过急性期的一段处理，它的功能会慢慢的爬升，爬升的这个到底有没有办法恢复到病前的话，这个就是看每个人的这个症状的表现了，有些人可能可以恢复到100%，有些人可能恢复到50%而已，不管怎样子，那总之这个经过了几年之后，它的整个病程慢慢的开始进入慢性期，慢性期期间起起伏伏，最后功能就是慢慢的会越来越这个退化。那通常的话，我们精神科处理的话，那更是急性期。其实在这个常常会有家属说啦，早一点，如果可以早一点知道的话，那要怎么办？其实在这个疾病的病程里面，还有一个叫做前驱期的东西。那这个东西其实很少人会去察觉，因为大部分的人都是在事后回想，甚至我们本身在会谈的时候，我们也都是请爸爸妈妈，你想看看吼，以半年以前，他一年之前，你像他有没有什么地方，他们才会慢慢的回想起来。尤其这个东西，其实它不是很好察觉，所以今天才借由这个机会来跟大家说，或许回去跟大家，各个家庭去，爸爸、儿子、女儿后等等的，稍微多多关心一下你的家人。
所以在前驱期的时候，慢慢的他因为一些我们开始出现一些适应上面的障碍，他可能功课慢慢的跟不上，就像那个阿文一样。哦，那可是这个时期他最重要的特征就是他发生的时间非常的隐微，非常的难以追溯。可是呢，过了一阵子，哦，可能半年，可能三个月，甚至可能一两年之后，他当整个精神症状完全活跃起来的时候，这个叫做急性期，这时候症状就非常的明显。哦，那等到经过一段的治疗，或者说随着病程慢慢的拖久了之后，症状进入了残余期，这个时候呢，它的整个功能上面可能就是开始会慢慢的往下退。这是另外一张的图啦，哦，我想这个图可能就更符合这个。从原本的病前的功能，慢慢的前驱体一点一点的往下滑，到了急性期的时候，整个大幅的滑落，然后接着会有几次的震荡，哦，起起伏伏，起起伏伏，好一点，坏一点，有些人可能完全的变好，有些人可能就是像波浪一样时好时坏，那有一票的人可能就会变成一个慢性期，哦，可是大家有没有发现说，不管是在这个部分变好，还是说变得慢性，它的症状还是会有一些微幅的这个震荡，哦，所以对很多家属来讲的话，因为前驱期实在是太隐微了，哦，所以对他们来讲，等到个案一旦发生事情的时候，整个妄想跟幻听还有一些混乱行为完全不同，对他们来讲，这个其实症状是很突然的啦，哦，所以很多家庭其实是措手不及，那整个家庭其实是。有时候我们团队在处理上面，其实还必须要把整个家庭，包括说他们一些情绪，哦，一些适应上面的一些困难，我们都必须要把它接受处理下。OK， 那今天这张大概就是今天的重点啦，哦，在前驱期里面有很多很细微的部分，哦，那这个其实你如果跟假设我现在是一个前驱期发作，你们跟我不熟。其实你们会很难察觉，所以其实最重要一个指标还是会靠朝夕相处的家人帮我们去看看。好，那标这个红字的部分，其实是我自己经验里面我觉得是最常出现的啦，就是最容易被家人，就是说这个人本来很外向，本来很会说话，或者本来跟家属都有说有笑，怎么慢慢的开始变得特立独行，开始变得社交退缩。人慢慢越来越孤僻。那在第二个，有些人开始会以一些身体的抱怨为主。什么叫身体的抱怨？他开始慢慢的会越常越跟爸爸妈妈说，我常常这边酸，那边痛，我觉得这边头痛，我觉得这边身体很不舒服。好，那我觉得我的脖子怪怪的，歪歪的，或者我觉得我的手好像有什么东西在扭。他的身体抱怨有时候甚至会讲这些你听起来觉得有点怪怪的东西，或者说我觉得我肚子里面肠子里面好像有什么东西在动，我这些很奇怪的这个身体抱怨。第三个，你会觉得他整个人的这个神情神色还有这个表情好像变得不太一样的，欸，他怎么有时候会突然一个人坐在那边就笑了出来，或是跟你在讲话的时候突然一下子这个表情很愁苦，可是下一秒钟突然表情又看起来又很这个正常，我就觉得他整个人的表情变得不太对劲。第四个，你在跟他沟通的时候，你会觉得这个人的讲话怎么好像用字遣词怪怪的，你有没有发现我这边讲的很多都是以怪怪的东西去跟各位形容，因为这真的就是怪怪的，你很难用这个言辞很具体描述他就是怪的，可是你就是有一个直觉，你会觉得跟他讲话的逻辑上面好像开始有点糟践 key， 好，抱歉，我一时想不到例子，好，觉得他的脑袋里面会突然涌现出一些很天马行空的想法，或是很莫名其妙的担心，好，那甚至有些人大家比较常听到的吼，开始会非常的怕脏、怕洁癖，甚至怕说这些东西是不是有毒。等等这些强迫性的思考，或是说开始对着一些数字或是逻辑特别的执迷，我走路一定要走三步啊，或是我数东西一定要数几次，或是说我对于食物的一些颜色我一定要吃绿色的，我一定要吃黑色的，
哦，我才可以接受等等的，哦，这些很特别的这些特别的坚持。那最后有些人开始会出现一些间断性的幻听或是幻视，哦，他开始在没有人的地方会听到，哎，怎么有人会叫我的名字？哦，那这个或者是说他开始会在一些光影阴暗的地方开始说，哎，我好像看到那边有什么奇怪的东西。哦，大概慢慢的是这个样子。那情绪期里面的话，邀请大家特别注意的说，我们并不会特别因为其中一项症状，我们就把它判定它开始出问题了。我们并不会这样子，我们不会那么怪。譬如说，我们不会因为它开始念经了，我们就说啊，没事，你开始念经啊。好，我们并不是这样子。所以情绪期其实是一个整体综合面向的去看呐，吼。当你出现的指数越多，当然你的警觉就要越高。好，那有些家人可能因为真的太忙了，或者说大家真的需要有事情太注，不没有办法去察觉，那没有关系。通常这一类的个案啊，它的功能其实会慢慢的损害。对于学生来讲，就是他课业上面，哦，他的整个人际系、整个人际功能、整个社交上面慢慢的越来越不好。那对于上班族而言的话，开始慢慢的很容易被老板念、被同事念，我说你怎么上班变得不专心，手脚变得那么的慢，哦，等等，你就觉得它功能好像慢慢的越来越不好。哦，那当然的话，很多的面向加起来，譬如说有的个案可能前面五项都有，哎，那我们不太对劲，需要密切的追踪。哦，那另外在新闻稿里面我有提到啦，哦，如果你的家族里面有相关精神科的体质，譬如说你的谁谁谁，哦，跟你的爸爸妈妈，或者说你的姑姑、表哥、堂兄、表姐妹，真的是有诊断视觉失调症的患者，那你就要特别的小心，哦，会不会有一些遗传的这些因素，或者说你本身有过去有曾经接触过一些毒品，哦，譬如像是安非他命等等这些兴奋剂的部分，哦，那当然这个你在之后这个疾病进程上面的风险大概会增加。哦，那我们会说为什么前驱期症状会那么隐微，是因为对于一般人如果不是很了解的话，我们通常会第一个反应是他是不是压力太大。哦，其实 很容易联想一个学生在学校突然慢慢的不想跟人家说话，不想跟同学这个交流，你第一个反应就是说，我说他不想念书是不是课业压力太大。那很多家属其实是会以这个压力太大来去做这个解读，那我觉得这样没有不对，因为至少代表你有关心他，有注视他。那可是当你慢慢觉得他慢慢越来越不对劲的时候，其实是真的可以提早带回来我们精神。那另外哈，在一些城乡差距的里面哈，特别说在一些宗教信仰比较浓厚的地区，大部分会以这个宗教的因素来去解读，譬如说卡道啊，哦，那铁皮修家修修可贺，那我觉得这个我也不反对，哦，毕竟这也是家人一种关心的方式。可是你如果连续收金收了三年，都还是没有收好，必须要考虑有没有其他的一些原因。那第三个的话，还有一些家属就是爱之深责之切啦，好，譬如我们前面讲的一些强迫的症状啊，哦，一些沉迷这个宗教，总是会改用一些打骂的方式，哦，叫你不要钻牛角尖，你可卖欧美修啊，用欧美听，哦，这个也是常遇到。那等到家属发现什么教都教不听，这个受尽挫折了之后，那个案也受伤了之后，那最后才带来我们精神科的门诊。哦，那这些都是我们之前遇到一些比较，就是家属跟个案在磨合期间一些比较，辛苦的一些经验。那在这边来提早跟大家这个说明，哦，给大家希望，后面的一些之后的一些个案不要再有重蹈覆辙。所以前驱期其实是隐晦的啦，吼，哦，让人家这个后知后觉的。即使你是一个受过训练的专科医师，你在问，有时候你也很难去把握说这到底是不是。所以我们通常才会需要说，最好是家人跟我们医疗单位一起合作，一起希望可以让个案变得更好。
那最后的话来跟大家讲一下，治疗哈，毕竟我们刚才一直宣导说的变得怪怪的，那其实可以来精神科提供咨询。那咨询了之后，我预期可以，这个家属预期他可以得到哪一方面的帮助呢？那在这边先跟大家预告一下，哦，免得你不知道床还被冲一下。哦，这个生物精神医学的发达，视觉失调症的成因，我们都还是，主要都是，脑部一些神经传导物质的这些混乱，哦，譬如说多巴胺，哦，血清素，哦，等等这方面的这个。神经传导物质，这大家有听过。那另外一方面还有，哦，包括说，所以药物治疗其实是目前的主轴，哦，就跟高血压需要吃降血压药，高血糖需要吃糖尿病需要吃降血糖药，打胰岛素是同样的道理，哦。那第二个就是，心理治疗，说个案本身对于这些症状的因应，他要怎么去看待这些症状？他要如何跟自己这些症状去共存，如何去接受它，这个是心理治疗所需要这个介入的部分。第三个职能治疗，我们前面一再强调说，这些个案的功能会退化，哦，所以职能治疗跟社会功能的复健，如何从这个疾病这些症状的轰炸中，哦，再慢慢的站起来，浴火重生，那重拾自己过去的一些工作啊，吼，把书念完啊，吼，把家里顾好啊，把小孩带大，吼，这个就是社会功能的复健里面我们所必须。那另外吼，特别独立出来的吼，因为今天提课的机会主要是希望可以帮这个每一个家庭，如果家庭里面有这方面，那我们精神科很愿意帮你们，就是家属的部分，我们可以帮你做些什么。第一个当然是情绪的支持啦，吼，至少让这个家属。即使您并不孤单，我们医院有整个团队去帮你。那第二个，我们会教导你说你要如何去照顾你这样子的这个小孩，或照顾你的家人。当他症状混乱起来的时候，你要去如何去这个因应他。当他后面回思期或是慢性期稳定下来的时候，你要如何去督促他吃药，你要如何去督促他回诊，这个都是必须要教你。这个没有教，其实没有人知道。要怎么做？那如果很不幸的，当个案的这个症状又急性发作的时候，有哪一些紧急的处置可以帮忙，而不是让你一个人在家里面当他摸一些才被安装？哦，譬如说一些这个公卫护士，哦，紧急就医的这个部分，或是门诊，你来我们告诉你要怎么办，或是急诊你来我们告诉你的一些紧急处置，最后就是资源的衔接，哦，假设啦，吼，你家里面一个主要的经济支柱发病了，那你这个家里面生活一定会陷入困境。那这个时候，我们团队里面的社工会告诉你，在社会上面有哪些急难救助，我们说有哪些长期的这个社会资源可以来去帮你。我其实多方的这个介入就告诉你说，你这个家属是不孤单的，我们可以帮你拉起很多支持的网路，那同时让。个案跟让这个家庭可以一起的变好，哦，那这样子的好处就是避免资源啊，或是社会资源，哦，必须要挹注更多更多来去补破网，啊，那其实这样其实是不好的，哦，所以今天其实就是一个抛砖引玉，让大家知道说，家族里面的相处，家人相处，其实你稍微留意一下你的家人本身的精神状态，还有精神表现。其实这个是很重要。好，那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这个。那这个不知道大家有没有